块有。我那爬爬这块有张张。哪过不去？贴这过啊！贴这边过来，贴这边过，那边过不去了。东关一号隧道。来两个十米高的底下。往那边方向走。好嘞，好嘞。前面那口左拐，再左拐。我问过。铁道口左拐就上，就这个方向。行，在这嘎买票是吧？到那边买票。好嘞。左拐一个圈。这啥？兵器吗？兵器。大家好，我是王小。今天来登长城来了啊！看今天天气还算行，有点阴天的。马上就往山上登了啊，去买票去。再去开始往上爬了，爬吧这块有张上。这是上坡是？回来就往下爬。下照正了。小长城，嗯。那就上这嘎达爬下得了。反正到地方了，我就有信心往上走了。有信心爬上去啊？都是人哈！哎呀妈，真是啊！马上就通过通道了，通道就往上爬了，正式进入八达岭长城，迈出第一步往上。成不成功，今天靠你了啊！必须成功。这影像无敌的。上。往左往右啊。往左往右啊。哪儿都行。转一圈吗？这么上。上。这口好灯。啊？这口好灯。那口好灯啊？嗯。咱专门挑不好灯的灯。下了。怎么样？你俩不饿吗？好难喝。是因为我饿了。饿吃。饿吃，上这干啥吃？对，吃完省拎了。吃饱了就不就好爬。吃饱才有力气爬呀。不堵了啊。这边距离好一点。这边不远。在那边瞅着。瞅那个，往下瞅着。快点，小妹，我想着这走多着快的。咋的了？你别跑一会儿，你跑不动了。啊？你怎么拆腰的？别着急，慢慢走。这坡度就不小，这缓坡。这小朋友爬的。大姐，我能爬，你看着，上顶上去了。还我，行不行啊？行不行也得走。我长城嘛，就是把这个关里关外给它堵上嘛。那边就关外了吧？嗯。看看那顶上长城往那么去，那边延伸那个。看看那边。啊。修长城就是为了防御外敌嘛。把俩这扶手，你，哎，往上走。这个陡坡，这是最陡的地方了，看不上。到长城的都是好汉。看着你了，哈哈，那是。那是登顶的那个最高的。那在尽头那个。那块。哎。到那就完事了。那登顶，你看，他想小这个奶了。等一会儿，咋的？整不动了。哎呀，好吃的也吃了。马上就登顶了哈。下的不是更麻烦吗？万里长城，永不倒啊！到顶了，到顶上走几步？顶了，登顶，成功登顶啊！好，没事。这是八达岭的最高地方了。再见吧，这边蛮好。
哦，你刷不？拍了一个呀。好，拍了两个。看到最高点了。前武则天，太辛苦了，中国人啊，这就是长城的魅力啊，中国的奇迹啊，伟大的祖国。好，叫什么？咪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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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咪，站着来。没有了，叼走了。叼走了吗？站着，咪咪咪！哎，不扔了，都是手。不吃。你要吃肉。我吓走了啊！返回来了。怎么走动了？马上下播了。哈、啊，咋的了？那就咋的了？那边你不爬一遍呢？啊，那边人呢？那个下爬下来了又。哎呀！这次爬上山圆满成功，还行，我媳妇儿，你看，这蹬上起来，好，好嘞。新路给老奶奶，大姑是啥人？你去山上，大姐们上点劲去。明朝时的火器已经非常厉害了，嗯，但是被清朝后来清朝毁了。乾隆修四库全书，把那神器补全了。来了来了，这干了都喂他吧。这游趟长城，这也美丽了，这是走道都不一样了，走道都不会走了，下山了。